各位听众老师好，我是050-6323李宇春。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。我的眼睛为了你看，我的眉毛为了你画，从来不是为了他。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。我的眼睛为了你看，我的眉毛为了你画，从来不是为了他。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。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。我的心里没有他。从哪儿送走你回了家那一天，不是我把自己恨自己吗？只怪我当时没有把你留下，对着你把心来落，让你看上一个明白。我的心里可有他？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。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。我的心里没有他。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。我的心里没有他。有人说我是很酷的女生，有一天你会从我的歌声中发现我真的很酷，而且也很温柔。谢谢。四五，今天真的非常漂亮，他们的造型很特别，金光闪闪，而且都特别的隆重，特别的端庄啊，跟以前都不一样的那种感觉。因为今天是总决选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有请我们的评审老师来点评一下。对啊，这是咱们喜极而泣。对，不，这还没气啊，只是有一点感觉。我觉得这是我们节目的成绩。对，每一个都那么出色，一句英文叫 dress to kill， 他们的是穿的太好看了，精神面貌太好了。我就不说什么了，祝你们今天每个人都成功，都开心。好，谢谢。何老师，何老师，我因为我家山洞，他本身就很有感染力，但是他今天在舞台上更加煽动。那文瑶呢是个最高的。其实他们五个人的变化里面有很多都来自于我们三位老师，因为有了他们的指导，建议我们把掌声送给三位评审老师。谢谢你们，因为他们的这个鼓励啊都是非常的关爱有加，让我们的选手更加有自信。其实真好，那现在呢，这个公证员拿的结果呢已经在我的手上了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场外的短信这个支持率最低的选手是，对，目前最低的是05号冯佳妹。冯佳妹，佳妹加油，好不好？掌声送给佳妹，好不好？好了。那么舞台上呢，现在剩下的我们的四位选手呢，待会儿我们要进行下一轮的比赛，我们请评审老师呢选出另外一位跟我们的冯佳妹 PK 的选手，那到底会是谁呢？我们的四位选手就要努力加油了，好不好？这一轮的比赛选手，从他的歌声中呢一起去感受，经过这个时间的冲刷，仍然回绕在我们心头的那些美丽的歌声。接下来我们首先要请出的是02号张靓颖和03号李宇春，为我们来共同演绎。打起手鼓，唱起歌，有请。打起手鼓，唱起歌，骑着马儿翻山坡，见你不长有洋装，丰收的庄稼闪金光。我的手鼓纵情唱，草原盛开幸福歌，草原盛开幸福花，花开千万朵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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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几个，我唱得好像红丝
谁会知道有多宽阔，为守护中青春当地光辉暖心窝，不用眼角边疆不见永不落。谢谢两位，谢谢，谢谢你们，休息一下。唱得太棒啊，非常的棒，非。